大家好，我是谢颖轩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42号陈嘉炫，来自高一李山。纸飞机飞抛物线是因为它主要受4个力的作用：扔飞机时的力、重力、升力和空气阻力。而纸飞机运动过程中，纸飞机的翅膀给了空气一个向下的力，而根据牛顿第3定律，空气就给了翅膀一个反作用力，产生了向上的升力，从而托起纸飞机飞行起来。这个纸飞机的比赛当中，我和我的组员学了很多，比如讲我们要去分配工作，还有去沟通哦，去耐心沟通、相互沟通，然后我们要去分配工作，去找视频，然后试做这个纸飞机，然后还要去学大概怎样有效的可以让那个纸飞机飞得更久或者更远，这些都是要去沟通，然后要去分配工作的。这个是我的心得，谢谢。